史书上看到过这样一段记载，大概讲的是东汉皇帝窦太后去世了，曹节和王府俩人想要用贵人的礼仪来安葬她，结果被灵帝驳回。朕不喜欢看论文，于是他们又提出要把窦太后埋葬到别的地方。窦家罪恶深重，窦太后不配和先帝合葬。灵帝没办法，只能召集众位大臣到朝堂上一起来讨论这个事情。喂，大家伙过来加个班呗。当时还卧病在床的太尉李贤得知情况后怒气呀，都快病挂了还加班，咔，情绪不对吧，再来一遍。李贤得知情况后怒气呀，我要骂死这俩死太监。于是他挣扎着爬了起来，准备去朝堂上跟他们好好理论一番。临走前他干了两件事情，第一，带了一瓶胶在身上，第二，跟老婆立了一个 flag， 倘若皇太后不能跟皇帝葬在一起，我就死给他们看。当时看到倒胶自随时，我的第一反应是，这位大人倒了一瓶辣椒酱随身携带，并打算在朝堂上辩论失败后当场辣死自己，震惊所有人。那他妻子得多费解啊。夫君，还是一头撞死在大地上是越冲你那个强一些呀。生吞辣椒这种死法，仔细想想着实是很难走的体面呢。但后来仔细一想，辣椒是明朝末年才传入我国的，这年头哪来的辣椒啊。另外其他史书上也有关于这个椒的记载，说明古人吞椒自尽的还挺多。既然这些年代没有辣椒，难道这个椒是我国本土的花椒？没错，准确点说应该是蜀椒，也就是栽种在四川的花椒。然而也并不是所有的蜀椒都能用来自尽，古代人认为只有闭口的蜀椒才有毒。本草蒙泉、新修本草、肘后备急方里都明确指出过，吃了没有开口的蜀椒会导致人呼吸困难、口吐白沫，最后死亡。孙思邈在备急千金药方里记载了不同药物的用法，提到蜀椒的时候就强调要去闭口者，闭口的蜀椒只能外敷不能内服。相信有些小伙伴应该也经历过被花椒呛到后一口气差点没上来的那种要命体验。有研究证明，构成花椒麻味的化合物主要是一系列的酰胺类物质，具有强烈的刺激性。花椒水浸液、挥发油和水溶物都有局部麻醉的作用，难道这就是它容易导致人窒息的原因吗？花椒的大量人工栽培驯化大约是从南北朝时期开始的，南北朝之后可能才开始普及，在此之前花椒的产量比较低，因此非常珍贵，是宫廷和贵族们的专利品。而在两汉之前，花椒也并不主要是拿来做饭，而是被用来驱邪、避凶、陪葬，人们甚至还会把它酿成芳香清纯的椒酒，用来祭祀祖先和神明。这就是啥味儿？古时候的人们喜欢各种香木、香草，而花椒气味特殊，因此也会被当作熏香使用。花椒还有多子多福的寓意，很多贵族妇女不仅会把花椒佩戴在身上，还会把花椒放在屋里，希望能够子孙兴旺、驱邪避凶。而王后妃子们甚至还会把花椒和泥涂抹在房间的墙壁上，称为椒房，这样花椒的清香就会无时无刻充斥在周围，真是沁人心脾。直到三国时期才有了拿花椒当调味料的记载。我是花小烙，我的梦想是成为一名博学的画家。